有有，小雨小雨小雨，是了是了是了，考到你那个那个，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还有一个，敌方塔里面有垫脚石啊，巧克力。没关系，我这边其实跳了过去，然后我再跟他们对攻。好 ，OK， 还有这边可以跳，哎，怎么还我们还在受伤啊？等一下，他们挖不同边，他们应该只有一个人，只有一个人，只有一个人，两个两个两个，只有一个，他们家三个人啊。就一个你团团，我在受伤。团团，我不知道你怎么过去的。走后面的塔，哦、有个楼梯上。我进来了。我死了。啊，你 no！ 我让你先进，我让你先进。我知道成全你们两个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带开他们，带开他们。好好，你带开，你带开。喂，哈哈，黑夜降临，黑夜降临。哎、欸，所有满血的隐形、欸，团团快点，团团！哈，没有吧？他们家里有一个，有那手。我牺牲自己了，你有打到吗？有，我刚刚有打到，我打到一下，然后我现在又隐形了，我又继续躲、啊。他们现在持续打到底的。嗯，我刚刚吸引三个人出来啊。嗯，前面桥我挖开了，前面桥我挖开了。啊！好，我们走那个传送过去就好了。嗯，好。哇，你挂了。没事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再来再来，黑夜结束，黑夜结束了，黑夜结束，看一下哦，东西其实很多啊，是不是可以在他们那边放兔子，然后我们回血？对对对，我正想，正也想那样。哦哦哦，可以换个，不愧不愧，再换一个，再换一个，都懂我，懂你啊，懂你懂我，已经了解啦，了如指掌啦。我先去吸钱，中介箱是放在地狱石英砖上、欸，哎。哪里有地狱？哇！沙尘暴，白沙尘沙尘暴又要毒了，是不是啊？又毒二十秒、啊欸、在家里也有沙尘暴，这有问题啊！这怎么回事啊？啊我箱子里该有、啊，我箱子里有放很多牛排。那、啊、好、啊，先补一下。好疼啊！真的很痛。我应该不用带那么多，反正等一下一下就被打死了。这样，嘿，好，走走走，走什么？我没血了，等一下。哦哦，等你等你等你等，我以为你好了。你换好你自己的了哈。我换好了，我换好了。剪刀你们都有带哈？都有都有。我刚剪刀只摸到一下就用就掉了、欸。踩到云的人会不会雷劈？踩到云。什么云？什么东西？试、嗯、试看，雷电云。好哦，多试一些有的没的。啊，我知道了，等一下哦。你？我要狂扔药水。狂扔药水？因为它有失明药水。哦，给他们失明是不是？对对对对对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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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错。啊，家里有看到那个吗？哪个？那个、地狱石英。我是没看到，没注意看。哦，我先到一塔，我先到前面去。嗯，好。哎、欸，传送，他在传，到底要怎么传？传一下，要踩上去一小段时间才会传过去。嗯，传送地狱石英砖，等下有看到就可以放。有了，传送了。很怕會，他们中间前线也有人哦。嗯，哦，他们也在蹲，杰克蹲蹲，是不是？小看小三的力量啊！我现在失去了繁星，我可是非常的怨气哦，怨气非常重。你失去我，你只是得不到我，不要乱讲话。我要得到你！然后他也刻了金苹果，我应该，我们双方都没有斧头啊，破不了啊。他这个有斧头吗？没有，有有有有斧有斧。好好好，我们到了，我们到了。哎。不要跑啊！剧毒两秒累积伤害。OK。哎，嘿，嘿，哎，有弓箭，有弓箭。抱歉，今天不行。我还在跟他对峙。有有有。嗯嗯，怎么办？想想看，还是一样跳上面吧。他们目前没看到上面啊。哦，那个那个，跟你讲，嘿。哦，装作很像很厉害，好，让他觉得我们是要往那边走嘛。对，然后我们一样继续走上面，好。哎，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人呢？
有可能哈记。嗯，没看到哈记。哈记没有在这里哦。好了，我们到上面了。好，我们要先摸下去。保护自己。有羊吗？对，下来了。哦，他这个东西有没有后门呢、啊？我想看有没有后门可以冲出来。哦，速度速度。好好好。可是他守在那里耶。有隐形的是不是？还是谁？啊，失明了，他失明了，他失明了，他失明了。睡睡睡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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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刚刚被墙壁卡到哎、欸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哦，杰克他们哦！我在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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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在打了！哎，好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打他们，我打他们！他打你，敢打我家门？耶！敢打我家粉粉！敢打我家粉粉！居然打星星，怎么可以打星星？地上牛，一个人家一定要药水太便宜了啦，药水超便宜的、欸，真的啊，一定会各种隐形。这只猫谁丢的啊？我丢的啊，速度、哦、速度猫的，它十五秒也是十五秒，它站附近就会有。不是，我是说它存在只有十五秒，对，只会存在十五秒、哦对对对。然后最后还用那个雷电雨直接打下去，看看。太痛了，直接劈死。雷好像无视防御伤害，哇。嗯。对呀、啊。嗯。少打我家的繁星。好好哦，三好哦，我就是小三，怎么样？我是对他没什么兴趣了。小雨姐也是小三，对啊，小雨也是小三。他一开始是说，哎、欸，要抢，他竟然说没有没有，我要抢洋洋。哈基被。结果哈基才是小三是吧？其实，哎、欸，原来哈基是小三。哎、欸欸，可是我只是路过的。哈基一起出去。我们就是情侣跟小三三人出击。对啊，我还是走三角。情侣可以有抗性，然后小三可以有力量去打。太好笑了。三人行。对，三人行太强了，太强。然后雨月就说：“我的队友都好乱哦、喔，关系好乱、喔，队友圈真乱了、啊，我还是单挑你好了。”一圈真乱，还是啊，我们可以再一场、啊，再试试看。啊，好吗？地狱死因砖在哪？它有中上面附魔那边有吗？哦，有吗？所以是家铁针左，铁针的左边，看一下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有我有放，所以就也只是家里哦。嗯，它有什么效果啊？就可以把。就中介箱的东西啊、哦，还可以空降下去、哦、啊。这么方便，中介箱什么效果？就效就中介箱原本的效果。还想说在前面放就方便了，前面没有，可惜。哦，可以这样子。不是啊，上面这么空旷，中间夹层这么窄、欸。对啊，会被头不夹到头哎、欸。对啊，地震就不能东西了。可能是楼中楼吧？楼中楼，楼中楼，违建违建。地震不能跳，一跳就会那个受伤。那是地震，还可以让我们直接穿墙出去外面呢、欸？对吧？从二楼直接穿到外面去。真的？看那个地震，那个人的头都被扭到后面去，真的。超可怕！刚震完我就看到巧克力这样脸反过来看着我窗前冲。好可怕哦！好可怕的，直接变恐怖游戏，我觉得恐怖有点超好笑，太好笑了。我明明在我看杰克死在我前面，他明明就没有动，我没有动啊，我明明就停了、哦，然后被红绿灯用死。难怪你说这是红绿灯，红绿灯超痛的。你刚红灯动到了一下，红灯痛啊，对。没有，什么都没动啊，他完全没动、啊，不知道他会不会算什么转头也算不算，不知道。嗯、不知道哦，穿衣服不算，穿衣服不算，我试了。原来是测试的部分啊。哦，队友挤到你会算啊，跟你讲。撞，你想互撞有没有？会。碰他，有啊，我刚站在那边红绿灯，然后哈基重生下来挤我一下。对啊，巧克力也是啊。那是地震，地震我顶到繁星。哦、因为我作为小三，一定要展现我这个异于常人的一面。哦，这顶了。对，就是他重生，我都可以顶到他这样。到底在玩些什么？很强耶，这个。再来，再来，再来。
好，所以传送就是买的哦，还是没有啊？本来就可以哦，本来就可以。嗯，还有，那感觉都还 OK。嗯，还看我传过去，我们那个苦力怕被打掉，回不掉家。真假？啊，两倍，好不好？好好，苦力怕这次血量100、200、300。呵，我们没玩到兽形态。兽形态多，对吧？哎呦，哎，不是一模一样？哎，没有少一个，换一个而已，换一个而已，换一个人，换一个人。哎。杰克也想要成为我们金色狂风队啊！金色狂风，我想要蓝色蜘蛛网哎！可以啊，金色狂风队只限男孩子加入啊！来啊！好好好！吓死我！听到没，哈基？那有说凶哈基啊？天啊！没有，应该他，因为他刚刚说，这队只有女孩子，就是除了哈基以外，是女孩子。哎呦，不晓得等一下谁会情侣，谁会小三哦。斯达多，达多，原装材质包好难看粒子效果。嗯，那你可以装一个比较容易看粒子效果。嗯，叮叮叮够吵。那我先垫脚石垫出去。好，我也要垫一下。垫是杂货商人。杂货、啊，你可以买一些武器啊！我全换那个了。哦，你全换了吗？对，你可以换一点武器。我看一下哦，我好像只能换。盾牌应该不太行，盾牌盾牌不行，只能换十件。17个给你。算了，我放箱子。你自己买一个，你自己买一个铁剑。没有。我要先软。赶快你等下来可以铺一下，让他尽量不要摔。没有铺了，在我这铺了，在我这。啊，他们也在垫喽，中间要赶快。来前线了，哎呦，嘿咻，嘿，我到了，他们应该还没到。好，是小雨吗？先把绿宝石都抢走。有了，你去抢去抢，我来挡他。小雨根本没电了，他在跟我挥手，他只是在装模作样吧。对啊，电脑是那么便宜。嗯，电啊，妈哟！哎，对了，那个房子里的箱子收一下哦。箱子的东西哦，有火药。对对对，半组哎。哦，我拿到一组了。先了电了那个钻石。那个巧克力给你，巧克力给你这边，我拿了、啊、一组，没问题。等一下，即刻我们要这么凶吗？啊、直接来这里。哎，养下去了。为什么树上？结果树上打得到。小心呢、欸！小雨在干嘛、啊？干嘛？你叫我啊，悄悄。我都是叫你凡凡。你要叫我小心。救命啊！你可以啊，短短。可以的。不是，帮我叠一格，我想跑回去，我跑不回去了。原来你是回不来，是不是？对，我是回不去了。啊、好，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哦，我快，哇，好恐怖！好，哎呦，那我就把钱都拿回家。好，拿回去，隐约身上有功了。另一边的钻石我还没垫。好，你先带一些回去，还好。药水是在哪一个、啊？杂货？找一下，好像最右边的。奇怪吗？哦，嗯、靠近右边，好爽啊！哦，凶凶的。你那么快就要了，隐形没有没有，等一下晚一点。放出去的都是钱，我还以为我在玩 GTA。阿哲要怎么回去？踩苦力怕吗？还是？哦，有桥哦。对对对，慢慢走。他们要来了，小雨想过来，有生绿宝石了，捡一下。啊！小雨掉下去了。好，可是我剩两颗星。你有食物吗？没有，我没带。汉影月，汉影月。啊！我剩半颗了。等你们。我们可以那个、啊、一个人在收。哎、欸，我们家里有人在偷来。家里守护者。太远了，太远了！一对情侣要诞生了。他们隐形打是不是真的？谁啊？完了，繁星跟巧克力，剧情就是这么演的。我终于成为正宫了。
哇！哈记啊！哎呦喂啊！凡凡，你终于知道我的厉害了。知道了，我一直都知道。不枉费我顶你顶那么大力啊！刚刚顶你顶到受伤啊！哎呦，哎，哎呦，怎样？怎么了？一直被约瑟啊！好，我这边也在弄弓箭了。好的，弄弓箭还蛮快的。嗯，有那个吗？有火药吗？没有。好，再收集一下。哦，天打雷劈啊！对啊，是哪边的天打雷劈啊？我在射他们。哦，不愧是凡凡啊！我打了回去也好笑、哦。需要羊毛铺路，我们回不去了。羊毛，我再吸一些。看看我们之中谁会是小三？谁要跟你抢凡凡吗？下去了。哎、欸，剪刀在哪里？我来换个羊毛。亏了。怎样？因为我刚刚用绿宝石换那个火药，然后你给他们了，应该是掉下去了啦。哦，我用没给他们就好了啦，没啦，没给就好。怎么会是？给他们会很麻烦。楼上有垫脚石。啊、哦，现在也试着。哎、欸，家里二塔了，他们又来了。小雨是小雨。小雨啊，而且我们二塔完全没有手哎、欸。嗯，因为刚刚要垫过去，垫不过去。可以吗？我打掉了，打掉了，呼一下，很怕他们一波直接到三塔，非常之有可能，哎，非常之有可能，都没有比较坚硬的石头。